常常家己衝咖啡的民眾就愛說你，有眼科醫師就講，有病人因為常常衝咖啡，目睭去嚇到小氣，造成目睭打澀，甚至角膜灼傷。醫師嘛講咖啡啉上過濟，可能嘛有同款的問題。燒水嗆入去杯仔，隨嗆起燒糊糊的水煙，工課做到一半，嗆一杯燒咖啡是真濟上班族感覺幸福的代志。不過高雄有眼科醫生收治一個患者，因為介意啉拄嗆好的燒咖啡，目睭仁長期受到大量蒸汽影響，出現嚴重的大眼睛、疲勞，然後嚴重的異物感，還有偏光啊，就是眼角有破皮的現象，就覺得這麼小的問題，還眼睛也會造成這樣的影響。醫師甲陳小姐檢查目睭，因為熱氣流破壞目睭仁的目屎脂一層，致使下骹水分層滲水，造成大眼睛。進一步酸痛感冒，服務近視的陳小姐視力剛達剩0.5，加在經過治療了後，視力恢復1.0。醫師提醒民眾愛注意燒氣對目睭仁的傷害，避免直接面對那個容器，避免直接對容器喝，或是偏着等它冷一點之後再喝，或者是喝的時候是側個這個容器杯的時候再喝，這樣來說會比較安全。真濟上班族慣勢啉咖啡來提神，不過醫師表示，咖啡只是延後疲勞感，而且咖啡熱熱，長期啉會讓目屎分泌量減少，啉過量會影響目油的分泌，致使感冒的脂肪層無夠，造成大眼睛或者是酸痛感冒。呼籲民眾唔通過度依賴咖啡來提神。記者綜合報道。